1月23日，美国联合航空公司首席执行官斯科特·科比表示，他对波音公司持续存在的制造问题感到失望。这些问题已导致数十架联合航空喷气式客机停飞。该公司未来将考虑购买更大版本的波音737 MAX 的替代飞机。科比发表上述言论的前一天，美联航披露，由于波音737 MAX 9喷气式飞机停飞，预计今年前3个月将出现亏损。科比周二表示，波音公司需要采取实际行动来恢复其质量声誉。美联航拥有79架此类飞机。2周多前，联邦监管机构下令波音737 MAX 型号的飞机全部停飞，原因是阿拉斯加航空公司的一架 MAX 9飞机在飞行途中面板发生爆炸，导致飞机上出现一个大洞。调查人员正在调查将面板固定到位的螺栓是否缺失或断裂。过去几年，制造方面的缺陷有时会阻碍 MAX 喷气式飞机和更大的波音787飞机的交付。去年，美联航接收的波音飞机比预期少24架。美联航拥有 MAX 10喷气式飞机的长期订单，这是 MAX 系列的更大版本。然而，该型号和较小的 MAX 7获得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认证的时间比原计划晚了好几年。MAX 9喷气式飞机的停飞可能会使波音新机型获得批准的进程进一步复杂化。科比表示 ，MAX 10的推出至少比原计划晚了5年。并且可能会进一步推迟。他说，这是压垮我们的最后一根稻草，我们至少会制定一个不包含 MAX 10的计划。科比没有具体说明该航空公司可能会购买哪些飞机来代替 MAX 10，但他指出，全球只有另一家制造商能够生产这种大型飞机，波音的欧洲竞争对手空中客车公司。